如果您想完成一次完美的澳洲之旅，那就一定要到当地的农场来看看。来 Warrook 畜牧农场，您就能体验到别有风味的乡村生活。从墨尔本经 Monash 高速公路和 South Gippsland 公路，驾车一小时就能到达这里。Warrook 农场位于前往菲利普岛的必经之路上，许多一日游项目都在此停留。Warrook 的乡村体验起始于这座拥有百年历史的农庄故居，在故居内还有风味餐厅以及啤酒花园，而这儿的菜单上呢，都是充满了澳洲特色的乡村美味。这儿的所有美味，从特色的熏牛肉、获奖的美味馅饼，到香草蛋糕和可口的烤饼，都是采用当地的新鲜原料在农场内准备的。Warrook 还提供经验证的清蒸鸡肉以及素食菜单。Warrook 畜牧农场不单只是一个简单的农场，随着这儿导游一路的介绍，您会发现在这座家族运营的农庄里，有着许多如乘坐四轮马车、挤牛奶和剪羊毛等各种有趣的活动。在澳大利亚的农场，最勤劳的员工之一就要算是牧羊犬了。而在 Warrook， 友好的牧羊犬们会非常乐意地给您展示他们到底有多聪明。嗯，我的动物们可真乖啊。您还可以体验甩皮鞭，和与小动物们亲密接触。另一项 Warrook 的特别体验就是观看澳洲特色的气茶和烤松饼示范活动。不过请不要忘记，这项活动需要和农场或经旅行社提前预定。要了解更多活动费用以及游览的详情，请去屏幕上的网站了解更多信息。